去天津了。轮背着他的小花包，出发了。进站。我们这次去天津是为了在海边看日出，所以头天晚上要在天津住一晚。出站了，到酒店了。看一看酒店。还是蛮大的，一键取出，好了，拜拜。到了。去看日出，日出东江，就等着了。看日出是一种特别治愈的体验，海平面上的第一道晨光，倒映在波光粼粼的水面上。温柔又震撼，能感受到时间流动的美好。走了，就去市里了。还有一大金毛，金毛也来看日出。快乐小狗。到了。往里走了，两边全都是这种复式小洋楼，各种的旧址、旧遗址。天津五大道是天津市最具特色的历史文化街区之一，被誉为万国建筑博物馆。这里汇聚了上世纪20、30年代的英法德意西班牙等多国风格的洋楼建筑。这个就是瓷房子，整个房子都是用陶瓷做的，贴满陶瓷的砖。我现在在河北路上，18街麻花，过去看一眼吧。我1.8米大麻花，不卖。它蒸一下就好了，用那个高压锅，现做的，熟梨膏。像这样有各种不同的果酱。到了这个广场这儿了，我们现在逛完了五大道，要去意式风情街了。还有马车，意式风情街，两边都是酒吧，好像。我在天津狗不理等你，狗不理餐厅，在泥人张这儿能看到天津毛猴栩栩如生，吹拉弹唱，宴会的这个是，有点意思。进去看看。这个巷子里边有一个巨大的喜，然后这儿是婚姻登记处，益丰区婚姻登记处，挺有特点。吃一个糯米糕，
解放桥，逛一逛。走在这个大桥上，吃一个天津的煎饼果子。我第一次来天津的时候，出了车站就吃这家的煎饼果子，记得很好吃，打算这次再吃一次，尝一尝。在天津站前面这个解放桥这一块买的，味道还行，就是有点咸，但是是好吃的。到天津站了，要回北京了。今天天津之旅就到这儿结束了，拜拜。